之前拍到我家厨房，大家都很好奇开放式厨房是怎么通燃气的。其实我们家是有门的，就是这个折叠门，收起来完全不占空间，才30多厘米。门的旁边是美的483超薄冰箱，这个冰箱是60厘米的深度。因为我家空间的限制，我们只做了57厘米。正常的厨房台面做到60厘米，冰箱是完全可以和橱柜齐平的。它是底部散热，侧面也只需要预留5毫米。我家暖白色系的橱柜和这个超简洁的冰箱搭配也是非常好看的。因为要准备入住了嘛，所以我们买了超多东西，准备填满它。